了门，关了窗，熄了灯，闭了眼，什么症走掉，看不见，听不着，想不成，摸不到，两个人的依靠。这个声音是安口，一个人一直你个陪演，你看你的爸爸那么辛苦，你还到我的 KTV 来唱歌，你个不该的。阿梅，你个蠢蛋，你听没听过？